结核病是借由空气传染的疾病，早期症状并不明显，常见咳嗽，特别是2周以上的发烧、食欲不振、体重减轻、倦怠、夜间盗汗、胸痛等症状。有些个案是因为接受健康检查才被发现，因此有很多个案在初期被当作一般感冒治疗。最常见的感染者是与传染性个案同住或较为亲近的密切接触者。一般人受到结核菌感染后，终其一生约有1成的发病机会。倘若有咳嗽超过2周，建议应尽速向专科医师求诊。若自己曾是结核病人的接触者，告诉医师以提供完整的诊疗资讯。肺结核应该已经在台湾已经绝迹了，其实没有。从2005年，那全台湾每年有16000多位肺结核患者，那到2021年。那全台湾每年大概剩下7000位患者左右，那但是平均每10万人还有30位左右的一个肺结核患者。肺结核治疗的方向从过去50年前到现在其实没有太大的变化。目前的做法都是以3到4种抗肺结核的药物的抗生素为主，治疗时间大概是6到9个月左右。可能会出现发烧，或者是出现咳血。那长期来讲，如果超过1个月，可能就会有体重减轻，或者是食欲不振，或者是晚上会比较容易夜间盗汗这样子。那治疗的过程当然会产生很多的药物产生的副作用，或是让患者有不舒服的感觉。结核病是全球性的慢性传染病，在开发中国家特别盛行，在台湾1年4季都有病例。男性发生率比女性高，老年人发生率比年轻人高。传染途径透过飞沫与空气传染，传染性结核病患者常在吐痰、咳嗽、讲话、唱歌或大笑时产生带有结核杆菌的飞沫，如果吸入就有可能感染。感染结核菌后，当身体免疫力足够时，可控制不发病。这种状态称之为潜伏结核感染。根据疾管署结核病诊治指引，潜伏结核感染建议检验及治疗的对象包括结核病接触者、医疗从业人员、矫正机关员工及收容人、3地原乡居民、长照机构老人及员工，或一些慢性疾病的患者等等。潜伏结核感染的预防治疗有良好的成效，接受完整治疗后，有达90%以上的人可避免日后发病。传染常发生在与病患同住一室的家人或密切接触的人，与传染性病患的接触时间长短，以及共处的环境是否通风良好，也是影响结核菌传染的重要因素。目前已有有效抗结核药物治疗，只要依照医师提供的治疗处方规则治疗，绝大多数的结核病患者是可以治愈的。糖尿病啊，或者是肝脏不好、肾脏不好，这些要想办法控制这些疾病，这样你的抵抗力才会好。那另外在环境的部分也是很重要哈，比如说我们现在觉得说环境的通风非常的重要，只要你通风，环境中就算有细菌或者是有这些病原菌，那就会很快的被清除掉。医师提醒，结核菌可长期潜存在宿主体内，伺机发病。一般人受感染后，一生中约有5%到10%机会发病。除接触者外，若有其他容易造成结核病发病之危险因子，像是糖尿病、血糖控制不佳、高龄、免疫机能不全者、末期肾脏病患者等，如能适时给予抗结核药物治疗潜伏感染，则可有效减少日后发病的机会。TVBS 新闻陈如环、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